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提提吐吐，台语安尼写，提提吐吐，吞吞吐吐，结结巴巴，支吾其词，口齿不清。台语讲提提吐吐。伊平时讲话拢会提提吐吐，但是只要讲到伊的专业，伊绝对是真骨溜、真练当。你有代志做，你讲无要紧，莫安尼提提吐吐，那阿娘啊咧。你安尼提提吐吐，想要讲阁唔敢讲，敢是有啥物顾虑？伊啉烧酒啉甲醉茫茫，讲话提提吐吐，拢听无伊咧讲啥。提提吐吐的提提无停，就是喋喋不休。你日提无停，小心言多必失，话多一定会失角擦。提熊，大字阁兴提。我真爱提熊，但是讲话会嘎吱嘎吱，常常互笑讲我大字阁兴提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提提吐吐，实在真趣味。